要了解一个地方的文化呢，从吃下手是最容易的啦。台湾这个地方呢，由于东西文化的交融，所以料理的种类非常多。不过有时候呢，大家也想要尝一尝异国的美食。不过你知道吗？很多的异国料理其实非常的台。网络上呢就做了一个调查哦，有10种10大料理呢，他们其实都是非常的台的，是经过台湾的包装。今天呢，我们要介绍前3名给大家。那我们当然要欢迎到也是本身融合了多元文化，有南台湾小姑娘的热情，又有日式的婉约，加上中国花木兰代父从军的剽悍的川子老师出场。Hello， 大家好。你这样介绍乐乐，等到我要撒花转圈出场了。这样的介绍还满意吗？可以。因为本身今天介绍这么的，对，今天的料理就是真的还蛮特别，就是真的是网络上挑选。那其实像我们今天要做的，也有是真的到那个国家你是完全吃不到的，可是他在台湾又冠上那个国家的国民，很奇怪。对，我们到底要做什么？慢慢一一来揭晓。我们今天要做的第一道呢，是大家到泰式餐厅都会很想点的。泰式月亮虾饼，没错，月亮虾饼，我们一直以为它是泰国来的。那其实泰国有虾饼了，对，它的虾饼跟我们的虾饼是不太一样的。那其实泰国非常多的餐厅，如果你有去泰国旅游，你会发现非常多的餐厅，其实它真的是针对台湾人做了月亮虾饼这一道。对，你知道吗？连泰国观光局都出来澄清了，泰国真的没有月亮虾饼，不要乱点。但是因为台湾人太喜欢了，那台湾人又常常到泰国去旅游，所以现在你到泰国的餐厅也点得到。我们马上看有哪一些食材啊？为什么有哪些差别是什么？泰式月亮虾饼的材料有虾仁、猪背油、芹菜、香菜、春卷皮，调味料有盐巴、酒、胡椒、泰式酸甜酱、柠檬汁。网络上票选第一名的伪异国料理，其实非常台的就是月亮虾饼。对，我们在各大街小巷啊，甚至在夜市，你都可以看得到，泰式月亮虾饼。那你到我们台湾一些比较泰式的餐厅，基本上你都会看到这一道菜，而且是还是必点之菜。真正泰式的虾饼其实是比较用酥炸的外皮，对，它是用酥炸外皮，它有分就是果粉的跟果浆的，果粉浆的是2种不一样的。那其实一开始也不知道为什么传到台湾就变成说，是用我们的润饼皮，就是我们俗称的春卷皮，或者是用那个粤式春卷皮那种米饼皮去夹，然后再去做炸的这种把它做起来的一个月亮虾饼。那在我们在做的过程当中啊，我们准备起来的时候呢，我们会建议大家说，尽量不要把它暴露在空气，因为它会干掉，等一下我们在做的时候它就会这样干裂掉，所以这个麻烦阿明先帮我们把它用保鲜膜稍微把它封一下，这样它就不会干裂掉。没问题。好，那在阿明封的同时呢，我们来准备今天的材料咯。那我们今天材料呢有虾子跟猪背油，还有我们的蔬菜料。那今天呢，我们的蔬菜料有芹菜跟香菜。那为什么会加芹菜呢？其实芹菜啊，它有一股特殊的清香味。对，那其实虾子大家最怕就是吃到有腥臭味，海鲜类都最怕吃到腥臭味。所以呢，我今天加了芹菜跟香菜呢，去体验它那个味道，不要让它有腥臭味，反而会有一道清香味的部分。好。那我们的芹菜呢，我们等一下呢直接呢一样呢直接把它打碎就可以了哦。好，这部分我们再麻烦阿明来直接把它打碎就可以了。好，那我们的芹菜呢就直接把它打细碎就可以了。这道真的很好吃哎。对，然后就是沾上那个酱，那个酱很特别哦。那个酱的话其实它也不是泰式蒜，其实大家都把它取名称为泰式蒜酸辣酱。那其实如果在中菜中式料理里面，我们把它叫成那个甜鸡酱。田鸡，对，那个稻田的田，然后鸡肉的鸡，田鸡酱。那其他的成本很简单，就是一些糖啊，然后柠檬汁啊，辣椒啊，然后去熬煮出来，然后做一个勾芡的一个酱料。那通常我们会把它用在比如说酸辣鸡块啊等等之类的，在中式料理常看到的这田鸡酱，这也是可以直接买得到。对，直接买得到。那今天我们会稍微做一个变化，因为你单这样吃，其实它太浓厚了，比较浓厚一点点，所以呢，我们今天会把它做一个稀释，做一个调整的一个状况。好，那我们的香菜我们就直接一样，香菜等一下再麻烦阿明再帮我们把它打一打。好，那接下来呢，我们的虾再麻烦阿明再继续帮我们打。现在夜市也买得到月亮虾饼。对，没有错，现在在夜市啊，你也买得到月亮虾饼。那这道菜其实真的非常容易做，非常的简单。你看我们的食材只要准备好了，然后呢东西拉一拉打一打，这样就好了。
好，那我们的虾的部分就是这样去把它做一个拉打的动作，然后越打越 Q。嗯、那当然，今天我们会希望它比较细一点点，因为它我们要吃到它整个汤汁是 juicy juicy 的感受。嗯对，我总觉得你好像每次我来你比较累，对不对？不会啊，回去都很好睡，因为手都累了，好不好？肌肉都出来了，肌肉都发达了。好，那我来准备个器具。好，那我们这样就可以了，谢谢阿明帮我们。我觉得你今天等一下可以吃一大片的，耶嘿！对，你可以吃的非常的多，好，好 ，OK。这里面主要就是虾泥，对，主要是虾泥。然后呢，我们今天会配上一些猪板油的部分。那猪板油的部分呢，是为了让它那个口感更丰富一点点，嘿，不要这么的干柴。那猪板油的话，我们买回来的话，会可以先请猪肉饭先帮我们把它搅碎打一打，或是你用手切都可以。嗯哼，对，那我们就是这样子稍微把它切小小块，这样像玉米粒一般的大小就可以了。好，我们直接把它加到我们的馅料里面来。好，那第一个步骤我们要先加盐巴，因为我们先把它的那个它的胶质先把它打出来，我们先加一点盐巴进来。好，来做一个搅拌的动作。你看我们这虾泥，阿明打得非常好，非常 Q， 非常有粘性，非常的棒。你看，我第一次知道说越南虾饼其实不是泰国的时候，真的很惊讶，很大家有没有跟我一样？对，那你就想说怎么可能？怎么可能？你都到这里吃的吗？而且因为它跟其他的菜搭配在一起，又酸酸辣辣的嘛，你自然会觉得它就是泰式料理。泰式料理的一环，那其实是它的酱料，酱料会让你误以为它就是泰国料理、泰式料理。好，那我们的虾泥呢，就这样子打到有一个粘性的时候呢，打到一定的这样的粘度之后呢，我们再来加入我们刚才打好的那个碎料，非常的 Q， 甩不下来，甩不下来，完全甩不下来。好，好，那我们刚打好的这些蔬菜料呢，我们就这样直接把它加进来。好，这样直接加进来。那我们加进来之后呢，一样呢，把它拌一拌。把它拌一拌就可以了哦。好，那最后呢，我们再加一点我们的胡椒粉进来，加一点胡椒粉。那把它拌好了，我们的馅料就完成喽。这么简单？对，这样拌一拌，我们的馅料就完成了哦，非常的快速。阿明，你可以闻一下，味道有没有很清香？给你闻一下。有，因为芹菜的味道。对。就是没少了那种虾的腥虾味，对虾的那种腥臭味，跟你刚刚在打的时候有没有差别很大？对啊，对，所以其实我们可以用一些蔬果的原本的清香味来掩饰我们这些食材本身的一些腥臭味，把它的鲜甜味带出来。那我们的馅料就这样就完成喽。我们的馅料搅拌得很均匀啦。对，然后我们现在已经搅得差不多的时候，我们最后加一点点酒。好，那酒的目的是什么？让它更有汤汁，那也顺便压掉我们的虾子的这个腥臭味。好，我们加一点点的酒进来。好，加进来之后呢，我们依然呢就是这样子做一个搅拌的动作，让它的酒呢完全沉浸在那个我们的虾肉泥里面。好，就这样子把它拌一拌。好，这样子把它拌一拌。好，好了之后呢，我们就把它拿起来放个小容器上。好，直接把它放在小容器里面。好，你看这虾泥非常的 Q。Wow. 直接做成虾丸也非常的好吃，你看，非常的漂亮，而且粘性非常的足够。其实像一般呢、啊，我们会建议说，大家如果说在家里，其实用个好工具有没有？就像我们刚才这样子，你可以打个虾丸，这样直接打一打就是虾丸了。让我回家尝试，想要用果汁机，结果呢，用完之后呢，全部给它粘在底下，而且还打不太散，对，没有非常的泥状。对，因为果汁机的话，第一个它还会产生热能，对，热能的话会让你的食材就是已经熟掉了，半熟掉。然后想要把它挖出来，然后那个刀片跟它又结合在，真的是很难用，因为它就不是用来打虾泥。对，没有错。那像一般有一些食物调理机，你必须要很大量的那个材料，你才有办法去做这样的一个烹煮。所以我会建议说，大家选择一个比较简单、比较好做的一个小工具来协助在你厨房的一些工作，会是非常的棒，差很多，差很多。你看我们的虾泥这样轻轻松松的，很漂亮的虾泥，给大家看一下，你看非常的美，你看这样子，整个超美的，而且一碗整个弹性非常的嫩 Q 嫩 Q 哦。好，那我们的虾泥哦就这样准备好喽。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进行下一个步骤。我们刚才润饼皮呢，为了要保存，其实有先用保鲜膜封起来。对，那我们现在就可以打开来了。好，那我们的润饼皮呢，打开之后当然不是这样整片直接用哦，我们要来做一个稍微做一个修剪。
好，一般来讲，我们的润饼皮啊，你看这样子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外周围都会这样皱皱的。那如果说我们这样直接就下去弄的，旁边很容易烧焦。嗯哼，对，旁边会很容易烧焦，所以会建议大家说，我们润饼皮拿起来之后呢，我们稍微把它折一下，把它折成四分之一。就这样把它折起来啊，所以月亮虾饼的形状是从这里来的。其实也不完全是，就是它整块圆圆的这样子，满月这样子圆圆的。那我们的润饼皮呢，我们就这样拿起来之后呢，我们稍微就是把它旁边呢做个修剪。我们稍微把它做一个烧焦的地方，对，容易烧焦的地方呢，我们做个修剪。那等一下呢，它起来呢，成型也会非常的漂亮。好，我们剪下来的皮也不要浪费哦。我们等一下呢，可以把它做一个脆饼来垫底。耶！对，我们做料理啊，千万不要浪费。我们这些剪下来的东西呢，不是丢掉哦，我们可以来做一个运用。我们可以直接把它炸，就是把它煎酥啊，煎脆，这样也是一个非常棒。好，我们这样子把它剪完，这样就 OK 了。你看，这样修起来就形状就非常的漂亮。嗯，好，那接下来我们进到要包的部分。好，那要包之前呢，一定要告诉大家，一定要认清楚润饼皮的真面目。对，为什么要认清楚它的真面目？来给大家看一下哦。来这边，大家有没有发现它比较粗糙一点？对，比较粗糙一点。那另外一面呢，来给大家看一下，它会比较光滑，这样子两面。给大家比较一下，我们是要包在粗糙里面，对，粗糙要当在里面，那光滑面呢是要在外面，对，这样子它比较不会吸油，对，它的饼皮比较不会吸油。好，那我们呢就把我们刚才打好的馅料呢，我们就这样直接呢放到我们的这个饼皮上面。好，基本上呢，你想吃多厚就多厚，但是我们还是建议不要超过两公分厚。对啊，因为如果你说超过两公分厚的话，你的烹煮时间会加长。嗯，那相对如果说你今天是用炸的，反而它就是你的汤汁都流掉了。对，对，你的汤汁都流掉，然后你的饼皮啊也都吃油了。因为只要你的汤汁流掉的话，你的饼皮就会吃油。好的。对，这很重要哦。所以呢，我们会建议大家说，尽量不要超过两公分厚。好，好，那我们把它放下去之后，我们稍微呢把它往外拨一下。那我们这样铺的差不多了之后，就是我们不要完全铺到哦，对，因为还要包起来。对，我们还要把它压平。嗯，对。那压平的话其实很简单，你用这样用你用个汤匙啊，用饭匙也好，你这样去拨，不是就是因为我们的虾线非常 Q， 可能会黏住，所以我会跟大家讲说用个好方法。来，我们直接呢把我们另外一层皮一样记得哦，粗面你要记得哦，粗的这一面，粗的这一面呢一定要朝里面。那朝里面呢才能把它包进去哦。好，给大家看一下这粗的这一面哦。好，那我们就直接把它覆盖上去。哦，好，我们就这样覆盖上去。覆盖上去之后呢，用你爱的小手给它压压。对，我们用你的小手，那我们就这样子把它平均把它铺平。好，稍微这样子，我们把它铺平。原来就是这样哦。对，我还一直想说月亮虾饼到底怎么做，没有，就是这么的轻松简单。可是它的皮看起来会有点厚哎。我们现在的皮是比较薄的，现在这个皮是比较薄一点点的皮。还是说待会半煎炸之后，半煎它会比较脆，脆它会蓬，对，它会稍微蓬，会让你就是像在外面看到比较厚的一个感觉。好，我们就这样子。我已经用撞声词回答。对，我觉得你今天有点在敷衍我，你知道吗？我觉得你今天是不是应该穿个蓝白拖短裤，直接炒台味？哦，真的，唯异国料理，但是唯异国啊，我是表面打扮得很亮丽，但其实内心很就是我是台湾人啊，是啊，老闽南话台语的。我是客人哎，爱下岗你拍谁啊？好吧，那台语的部分就交给我吧，交给你，交给你了。对，你南台湾小姑娘啊，脆啦脆啦。那个不是已经好久了吗？讲得出来，透露出你的年龄，透露出你的年龄。不好意思哦，不是我。这首歌你很熟，好不好？没有没有，是你先讲出来。上礼拜去 KTV 你才唱。没有，谁跟你去 KTV 啊？不要毁坏我的名声，好不好？太认真做。好，来，那我们就这样子把它压一压，好，让它平均一下哦。那尽量旁边呢，我们也不要让它太薄，我们旁边呢尽量就是都让它有一个有馅料的部分。好，那我们这样子压好了之后呢，还有一个小诀窍。什么？你猜猜看。拖它一下。我可以叫个人把它拖出去吗？对吧？什么小诀窍？没有，来，通常我们在煎这个，在炸这个，它都会蓬，因为它有密度，它会蓬。对。那所以呢，我们为了防止它会蓬，所以我们在上面呢，就像我们在烤饼干一样，我们都会拿叉子去戳洞啊。哦，这也可以戳洞。那我们呢，就利用我们的刀尖的部分，用我们这个刀尖的部分。刀子刀尖的部分呢，那我们去把饼皮呢稍微做个化冻的一个动作，让它等一下呢可以做一个透气。你看我刚才也没错，比较一下好不好？这什么跟什么？我只用手指的方式。帮我下一下特效，这夏利米，好不好？超丑，好不好？好，那这是我的，你看很美的刀纹是不是？对啊，
算了，那我们呢在上面呢就是这样子稍许把它打一些洞，等一下呢我们在煎的过程当中它就不会烹得太厉害。好，尽量呢我们就是戳一刀到底，直接到底部，好，让它到底部呢也有这样有一点洞，这样子它才不会。你用的真的好美哦，因为我人美啊，真的人美心也美，做出来的料理又美，还得了。我觉得这句话好像有点感觉不是很愿意讲出来哦，这是发自我内心的称赞。不可能，我觉得你现在比较爱小猪老师哎。你为什么要一直 cue 他？我觉得他今天耳朵应该会很痒，有没有？对啊，每一集都要叫他。好，那我们呢这个做好的部分呢，我们就可以直接先下到锅子里面来做一个半煎炸的一个动作。好，那我们的锅子呢在这边，我们也稍微准备一下。那一般的话呢，在做这一道的话会放非常多的油，那我们今天呢油的量就是把它做一个减半的量，我们用半煎炸的方式，我们所需要的油并没有很多哦，我们只需要一点点的油脂就可以了哦。好，我们首先呢让油呢布满到我们整个锅子里面。好，那直接呢记得我们刚才有打洞嘛，那记得把打洞的这一面，有洞的这一面呢，有洞的这一面我们先下到锅子这边来。好，直接有洞的这一面我们直接呢把它放到锅子里面来，就这样放进去。好，那记得我们在做半煎炸的时候火都不要太大，我们用小火跟无火就可以了，让它这样做一个半煎炸的一个动作。在煎的时候呢，记得我们都是小火慢煎就好咯。啊，记得我们不要急着去翻面，为什么说不要急着去翻面？你会等到看到它的虾线慢慢的整个变红，到变红的时候我们再来做一个翻面的动作就可以了，所以我们可以专心的再做另外一个。好的，在我们煎的同时呢，我们马上就要来看一下待会回来呢很台的月亮虾饼的成果如何。哇，好咯，你看到金黄色了吗？你怎么那么不惊讶？我是哇哦，真的很脆。我想要走冷淡风格，你知道吗？走冷淡风格。这么冷静是不是？对，你是南台湾小姑娘，很热情。脆啦脆啦，你不要一直 cue 这首歌好不好？我只知道他们这首歌。好，来，那我们呢就是这样半煎半炸的过程当中，它已经整个都呈现金黄色，我们就可以直接把它拿起来，你看非常漂亮的颜色。好，那我们拿起来当然不是这么大片就要来啃哦，我们当然呢我们要稍微把它做一个切割的动作。不行吗？不行，直接这样整块给它，太粗鲁了啦，张太粗鲁，我们走那个蚊子路线，蚊子彬彬路线。蚊子。对，好，来，那我们呢，直接呢，在切的时候，在热热在切的时候，通常就是会比较会散开。那我们会建议大家就是，在切的时候，我们做一个用压切的动作。压切。对，我们刀子在拿的时候，你另外一只手在上面，就是这样子，有没有听到？这样子，我们直接做一个压切的动作。给它来回前后，对，就这样直接去压切，做这种动作叫做压切的动作。好，来之后呢，我们就这样子把它切成小块状，有没有听到那个脆脆的声音？感觉抢粮抢食部队又要出现了。对，我觉得跟一般的月亮虾饼比起来，我们看起来比较没有这么的厚，主要是因为我们用半煎炸的关系。而且呢，我们的油脂它也非常的少，跟我们用炸的过程当中其实非常的少。而且其实你会发现虾的香味香度比较提升，透过煎的这个过程当中，让它虾的甜分有一个焦化的作用，它会更香。好，那我们呢把它做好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直接呢盛盘放到我们的盘子上来，我们直接把它盛盘。好，那我们盛盘之后呢，我们等一下呢可以来做一下我们的酱料。好，我们就这样子排的也很美耶。当然。好，那当然呢饼做好了，最重要的还有一个酱，对，我们还有一个酱料的部分。我们刚才那个不是直接沾就可以吗？直接怎么可能这么简单就做过？你不觉得这很甜吗？真的，每次去都觉得很甜很腻，不好吃。那该怎么办？该怎么办？我们今天有一个秘密武器，叫做柠檬汁。干嘛修酸？不会，天然的果酸其实它不会太过死酸，而且因为它本身这里面就是太甜了，所以我们调一点柠檬汁进去。好的，好，那我们把柠檬汁直接倒进来。好，那我们这样子直接把它做一个搅拌的动作就可以了哦。好，那因为呢它这个原本的酱料呢会有一点稠的稠，所以呢我们柠檬汁下去之后，我们稍微要稍稍的做一个搅拌。对，好，那我们的酱料这样就可以咯。好，这就是我们的月亮虾饼，马上来回顾一下它的做法。泰式月亮虾饼的做法，先把虾仁跟猪背油打成泥，接着把芹菜还有香菜切碎，再把虾泥跟蔬菜加入盐跟胡椒调味料，加在一起之后呢，就是馅料了。接着呢，把春卷皮铺平，把虾泥放入，再放上一层春卷皮压平就可以。最后呢，在不粘锅上面呢，加入少量的油，放入虾饼，慢慢煎到两面金黄就完成了。
马上来试吃我们很台的月亮虾饼，赶快吃一下。我们这是把改良式改变做法，做一个少油的一个月亮虾饼。你看煎的这么酥脆，然后中间的馅料很厚实，而且红红的。对啊，你看你把它翻面看呢，其实另外一面是非常的酥脆，大家可以吃吃看。哇，就有点像饼干的感觉了哈。还是会有卡滋卡滋的，虽然说我们油量减少了，但是它还是会有卡滋卡滋的口感，而且我们在这里面的馅料里面还多一个清香味。对，因为我们今天用了大量的芹菜啊，跟我们的那个香菜。嗯哼，赶快试吃一下，听到卡滋卡滋的声音，其实它还是有那个脆脆的口感啊，虽然说油量少了，但是我们还是有脆脆的口感。所以其实我们在做料理的同时，我们平常在做的时候可以少去一些油，那其实吃到的是健康。因为我们常说吃的时候我们常常都把坏的东西吃到肚子里面，相对也是不太好。虽然说我们在享受美食当前啊，大家一定会忍不住，但是还是要顾及到健康。我怎么觉得这段是我是主持人啊？因为我顾着吃，太好吃，很特别是外面月亮虾饼的虾味都很重，都很虾。那我们这一道呢，它的虾的肉质的感觉还是在，可是它的虾味已经被刚才你说加酒、加芹菜跟香菜，对，它把它整个融合在一起，很好吃。我觉得是一种又是新式的做法，对，是比较清爽，我们把它改良一下，是比较清爽的一个做法，非常的清爽。因为通常夏天这一道菜大家喜欢在夏天吃嘛，那你夏天的话又觉得吃了又觉得好腻哦，对，所以呢，我们顶多吃一片你就觉得说太多了，太多了。那我们今天做的是可以让你吃18片都不会觉得很腻。我觉得这一盘等一下就不见了，你知道吗？这盘都写我的名字啊，每一个上面都有写我的名字，都是大家都不准吃。对，我们准备了很多片哈，大家可以跟大家一起分享。对，其实，在做的过程当中就是这样子，就是把它少油，然后步骤把它简化一点。Fantastic， 太棒了。